所有关于注定如此的叙事都是事后写的。有一种句子专门用来终止追问，它的结构通常是事情本来就是这样的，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，天道循环，大势所趋。你听完觉得安心，因为它告诉你没有人需要负责，不是谁做错了什么，是时间到了。但你多想一步会发现，这种句子永远是赢的那个人说的，输的人不会说这是规律，输的人只会问一个字：为什么？话说天下大势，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。三国演义的第一句话，中国人几乎人人能背，它听起来像真理，但它不是真理，它是一个立场。公元184年甲子，太平道首领张角在冀州举事，8州同时响应，东汉帝国在这一年裂开了第一道缝。三国演义从这里开始讲故事，我们也从这里开始拆。先看这句话在做什么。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。他在宣布一条自然法则：帝国的分裂和统一像四季更替，不可抗拒，不可追问。这是一个极强的政治判断，但它被包装成了常识。接受这句话，你就默认了3件事：第一，所有分裂都是暂时的，最终一定有人来统一；第二，统一者顺应天道，不需要额外的道德辩护；第三，分裂时期所有的挣扎，那些死去的人、毁掉的城、消失的可能性，只是通往统一的必要代价。罗贯中写这部书是在元末明初，他面前的现实是蒙古人统治了将近100年，朱元璋刚刚结束混战，重建大一统。分久必合这4个字不是在描述历史，是在为当下的结果加盖印章。它的真实含义是：不要追问分裂怎么来的，不要追问统一的代价，接受结果，结果本身就是天意。但我们不打算接受，我们要去看那个具体的为什么。184年的裂缝不是天道循环，是有人做了具体的决定，而那些决定再也收不回来。演义用4个字解释东汉崩塌，桓灵失德，天子昏庸，宦官弄权，忠良遭戮，于是天下大乱。这是道德叙事，坏人掌了权，所以系统坏了。简洁有力，但不是真相。真相是一个结构问题。东汉的权力运转依赖3股力量互相制衡，外戚管朝廷政务，宦官管皇帝身边，士族负责把帝国的政令从中枢送到地方。你可以把它想成一根扁担，两头是外戚和宦官在争中枢的控制权，中间那根杠连着地方，连着基层，连着实际执行力，是士族。扁担两头争了100多年，帝国没散，因为中间那根杠始终连着。但灵帝朝这根杠被人为砍断了。延熙9年到建宁2年，公元166到169年，2次党锢之祸，朝廷将士族中最活跃的群体定性为党人，不是贬官，不是流放，是禁锢，终身不许做官，子弟不许做官，门生故吏不许做官。后汉书《党锢列传》记载，牵连者数百人，波及门生故吏更不可计。海内涂炭20余年，诸所蔓延，皆天下善事。这不是打压几个出头鸟，是把一整个阶层从政治系统里拔掉。拔掉之后会怎样？地方行政没人做了，赈灾没人管了，县令的位子空着，或者坐着一个花钱买来官位的人。灵帝朝公开卖官，2000担的太守明码标价2000万，400担的县长数百万不等。买官的人上任第一件事是什么？捞回本。百姓在这套系统里不是治理对象，是矿。帝国的命令除了洛阳城，就再也找不到可靠的执行者。基层失控，空间就会被别的东西填上。张角的太平道用了10年时间在8个州传教，信徒号称数十万，编为36方。不是因为他的教义有什么高明，是帝国把基层治理的全部空间都让了出来。饥荒的时候太平道施粥，瘟疫的时候太平道画符治病。什么样的人会信符水？不是因为他们愚蠢，而是因为他们已经没有别的东西可信。你可以嘲笑符水治不了病，但当朝廷连一个县令都派不到你头上的时候，那个愿意站在你面前念咒的人，就是你唯一的权威。真空不会持续，总有人填。张角填了。所以黄金不是凭空出现的火，它更像一场风，吹过去才发现房梁里面早就被蛀空了。帝国的表面还在，骨架已经没了。但真正要命的不是这场火烧起来，是朝廷为了灭火做了一个再也撤不回的决定。中平元年3月，公元184年，灵帝在3件事之间做了选择。第一，解除党禁，16年的禁锢一朝撤销，士族重新启用，这是续命，终于把那根砍断的杠重新接上。第二，地方长官和地方豪强开始以平乱之名募兵筹粮，组织自己的武装。
第三，任命北中郎将卢植、左中郎将黄甫松、右中郎将朱俊率兵出征。第一和第三都是正常操作，第二条是自杀。此前的东汉军队归中央调度，地方长官没有独立兵权，刺史一州的监察长官只管纠合不管打仗。你是一郡太守，你有行政权，但你手上没兵，要打仗得等洛阳派人来。但此后不同了，各地官员和地方豪强开始自己招兵，自己筹粮，自己维持武装，理由很充分，黄金遍地，中央军不够用，来不及逐一增援，你们自己先顶上。道理说得通，但权力一旦下放，就不存在临时借用这回事。这些兵谁招来的，谁发的饷，谁给的活路，忠于谁？不是洛阳城里那个他们从没见过的天子，是那个具体的每天跟他们打交道的长官。演义第一回里，刘备在涿郡招募乡勇，靠的是张世平、苏双、中山的马商出钱出马。正史里，曹操在黄巾之乱中以骑都尉身份从黄甫松等讨贼，孙坚也在这场乱局里被推到军事舞台上，募得乡里少年随军。到了几年后的陶董时期，曹操才会在陈留散家财，合义兵。也就是说，184年不是所有军阀同时成型的一刻，但它打开了一个口子。从此以后，地方人物可以用平乱的名义拥有自己的第一批人。每一个后来的军阀都是从这里开始的，不是某个人突然有了野心，是帝国亲手将暴力的授权交了出去，从此再也没有收回来。黄巾主力很快被平定，帝国看起来赢了，但兵散不了。那些被战争催生的私人武装没有解散的机制，也没有解散的理由。地方不太平，匪患还在，谁敢裁军？更重要的是，兵是我自己出钱招的，你有什么权利叫我解散？中平元年之后的东汉，版图上还是一个帝国，实质上已经是几十支独立武装的松散拼图。中央剩下的唯一功能，批发官职的名号。你叫太守也好，叫将军也好，名字从洛阳来，兵从自己口袋里出，名义是中央的，武力是私人的。这种撕裂维持了4年，然后被一个人用一道奏章变成了合法现实。中平5年，公元188年，太常刘焉，汉室宗亲9卿之一，上书朝廷，建议改各州刺史为州牧，以重臣出镇地方。理由冠冕堂皇，刺史权倾不能镇压叛乱，需要给地方更大的权力。州牧意味着什么？行政权、军事权、财政权3权合一，总揽一州军政。一个州牧名义上还是朝廷官员，实际上已经接近一个合法的地方王。领地准了。刘焉自己也没闲着，他紧接着自请外放。本来他属意胶州，离洛阳足够远，后来听人说益州有天子气，当即改了主意，选了益州。入蜀之后做的第一件事，杀地方豪强立威，断绝与中央的共赴通道，关起门来过自己的日子。提议这个制度的人，第一个用他给自己修了城墙。这就是罗贯中省掉不写的部分。从募兵制到州牧制，帝国在4年之内完成了一件事，把事实上的分裂变成了制度上的分裂。后面的董卓、联军、群雄割据，都是在一张已经碎掉的棋盘上重新抢位置。棋盘不是被他们打碎的，是帝国自己碎的。罗贯中不写这些，不写制度崩塌的具体路径，不写那道募兵制的不可逆后果，不写刘焉的算计，不写卖官的明码标价。他写张角妖术惑众，写天降异象，蛇卧玉座，雌鸡化雄，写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。他把一个制度性坍塌改写成了一个道德故事，坏皇帝宠幸坏人，引出了大坏人张角，好人出场平乱，天下于是进入英雄时代。为什么这么写？因为制度分析没有画面。14世纪的听众坐在茶馆里，他们需要的是一个清晰的入口。旧的坏了，新的来了，谁好谁坏一目了然。至于旧的为什么坏，坏的机制是什么，哪些决定不可逆转，这些不是说书的语法需要的东西。但更深一层，道德叙事有政治功能。如果崩塌的原因是皇帝坏，那么解决方案就是换一个好皇帝，制度不用动，结构不用改，只要坐上去的人足够贤明，一切就能恢复。这是儒家叙事的底层逻辑，也是《三国演义》全书尊刘贬曹的起点。刘备代表的不是一条不同的路，而是同一条路上的一个更好的人。用道德解释替代结构解释，这是《三国演义》作为叙事工程的第一个特征。你读完第一回，会觉得天下是被坏皇帝和反贼搞乱的，你不会追问一个运行近200年的系统为什么在20年之内彻底瓦解，中间到底断了哪根线，是谁的手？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，已经替你回答了。那个回答是止痛药，不是诊断。从党锢到黄巾，从募兵到州牧，公元166到189年，23年。
每一步都有具体的人、具体的奏章、具体的签押，没有任何一步叫做天道循环。所以当我们翻开《三国演义》第一页，读到那句分久必合，合久必分的时候，正确的反应不是点头，是追问谁碎的，为什么碎？碎了之后，不同的人面对同一片废墟，为什么走出了完全不同的路？接下来所有的故事都从这个问题开始。下期，一个卓郡之媳范吕的人，一个沛国谯县的庶子，一个吴郡富春的县吏之子，同一年拥有了自己的第一批人。起点不同，选择就不同，路径不同，终局就不同。184年，3条路的原点